41章草木第八九，小星辰的笑容凝固了。谢阳两个字对他的打击实在是太大了。他脸上本来就没有多少血色，听到这个名字后，瞬息之间退得前前进进，嘴唇几乎成了粉白色，不能确定一般。小星辰低声道：“谢阳。”他忽然惊醒：“阿庆，你是怎么知道这个名字的？”阿庆道：“这个薛阳就是我们身边这个人呀，就是那个坏东西。”小星辰猛猛地道：“我们身边的，我们身边的。”他摇了摇头，像是有些头晕道：“你怎么知道的？”阿庆道：“我听到他杀人了。”小星辰道：“他杀人？杀了谁？”阿庆道：“一个女的，声音很年轻，应该带住一把剑，然后这个薛阳也藏住一把剑，因为我听到他们打起来了，打得砰砰响，那个女的就喊他薛阳，还月他屠官，杀人放火，人人得而诛之。老天爷呀，这个人是个杀人狂魔啊，一直藏在我们身边，不知道要干什么。”阿庆一夜默睡，肚子里编了一晚上的谎话。首先肯定不能让道长知道他把活人当成走尸杀了，更不能让他知道他亲手杀了宋兰，所以尽管对不起宋道长，他也绝不能供出宋道长的死来。最好是能让小星辰发现薛阳身份后赶紧逃走，立刻逃得远远的。但这个消息太让人挪以接受了，而且乍听十分荒唐，小星辰之觉不可思议，可是声音不对。而且阿庆急得直戳竹竿，声音不对是他故意装的，就是怕被你认出来。忽然他灵机一动，跳起来道：“啊，对了对了对了，他有九个手指，道长你知不知道薛阳是不是有九个手指？你以前肯定见过的吧？”小星辰一下子没站住，阿庆连忙扶住他，把他扶到桌边慢慢坐下。过了好一会，小星辰才道：“可是阿庆，你怎么知道他有九个手指？你碰过他的手吗？可如果他真是薛阳，他怎么会任由你碰到他的左手，被你发现他的残缺？”阿庆一咬牙道：“道长，我实话跟你约吧，我不瞎，我看得现，我不是碰到的，我是看到的。”惊雷一道比一道响，炸得小星辰都微微茫然了。“你约什么？你看得现？”阿庆心里害怕，但已不能再隐瞒，连连道歉：“对不起呀，道长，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，我怕你知道了我不瞎以后就不让我跟住了，我怕你赶我走，但是现在你就先不要怪我了，我们一起跑吧。”他买完菜就回来了。忽然他闭上了嘴，小星辰馋眼的崩，但原本是雪白的，可此刻却有两团血晕从中细细渗出，越渗越多，渐渐的透薄而出，从眼窝处流了下来。阿庆尖叫道：“道长，你流血了呀！”小星辰像是才发觉，轻轻啊了一声，举手摸了摸脸，摸到满手鲜血。阿庆的手哆哆嗦嗦地帮他擦了擦，越擦越多。小星辰举手道：“我没事，我没事。”原先他眼睛的伤口只要思虑过度，情绪过度便会流血，但已经很久没有复发了，胃无限环以为已经愈合了，谁知今天又复发流血了。小星辰喃喃地道：“可是如果真是薛阳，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不一开始就杀了我，还会留在我身边好几年？这怎么会是薛阳？”阿庆道：“一开始他哪里不想杀你，我看到他的眼神很凶很可怕，但是他受了伤动不了，需要有人照顾，我不认识他，要是我认识他，我知道他是个杀人狂魔，他躺在草丛里的时候，我就用竹竿捅死他。道长，咱们跑吧。”啊，魏无羡心中却叹：“不可能了，若是不告诉小星辰，他就会一直和薛阳这样相处下去，若是告诉了小星辰，他也绝不会就这样逃走，非当面质问薛阳不可，此事无解。”果然小星辰勉强平定了心神后道：“阿庆，你走吧。”他嗓子微微沙哑，阿庆有点害怕地道：“我走。”“道长，我们一起走啊。”小星辰摇头道：“我不能走，我得查清楚他到底想干什么，他肯定是有目的的，而且多半这几年伪装成别人留在我身边，就是为了达到这个目的。我走了，留他一个人在这里，恐怕一城这么多人就要遭他毒手了。薛阳此人一向如此。”这回阿庆的哭哭啼啼再也不是装的了，他把竹竿扔到一边，抱住小星辰的大腿道：“我走。”“道长，我一个人怎么走啊？
我要跟你一起，你不走的话我也不走，大不了一起被他害死。反正我一个人在外面也迟早会孤苦伶仃死，你要是不想我这样，咱们就一起逃。可惜他不是瞎子的秘密暴露后再用这招装可怜就不管用了。小星辰道，阿庆，你看得现又聪明，我相信你可以过得好。薛阳这个人有多可怕你根本不了解，你不能留下来，也绝不能再靠近他了。阿庆心中的尖叫连魏无羡都听到了，我知道他有多可怕，但他又无法开口越出所有的真相来。忽然一阵轻快的脚步声从远处转来，薛阳回来了。小星辰惊觉的一抬头，回复夜猎时的敏锐状态，猛地拉起阿庆低声道，待会你他进来我对付他，你趁机立刻逃跑，听话。阿庆吓得胡乱含泪点头。薛阳用脚踢了踢门道，你们搞什么，我都回来了还莫走吗？莫走的话就把门栓打开让我进去，累死了。光听这声音和口气，好一个邻家少年郎，活泼小师弟。可有谁会想到此时此刻站在门外的是一只灭绝人性丧心病狂的误杀，一个披住一张俊俏人皮学人行走越主人化的魔鬼。门木锁却从里面被拴住了，再不开门薛阳一定会起疑心，那时他再进门一定会留有戒心。阿庆抹了抹脸骂道，累个鬼，买个菜多长点路，走两下就累了，姐姐换两件衣服耽搁下掉你块肉啊。薛阳鄙夷道，你总共有几件衣服，换来换去都是一个样。开门开门。阿庆的小腿肚直打颤，嘴上却铿锵有力地道，呸，就不及你开，有本事你踹啊。薛阳哈哈笑道，这可是你越的道长，回头你去修门不要怪我。越完他踢了一脚便把木门踹开了，提步迈过高高的门槛进的屋来，一手提住满满当当的菜篮子，一手拿住一只显红欲滴的苹果，刚咔嚓咬了一口低下头便看见了没入自己腹部的双化剑刃。菜篮子掉在了地上，里面滴青菜萝卜苹果馒头咕噜噜滚了一地。小星辰低声喝道，阿庆跑。阿庆拔腿就跑，冲出一庄大门。他在路上狂奔一阵，立刻改道转回，蹑手蹑脚绕回一庄，爬到了他最熟悉最常偷听的那个硬币地方，这次还探出了小半个头，窥视屋内。小星辰冷冷地道，好玩泥吗？薛阳咬了一口还在他手上的那只苹果，慢条斯理地嚼了一阵，咽下果肉才道，好玩。怎么不好玩？他用回了自己的本音。小星辰道，你在我身边这几年究竟是想干什么？薛阳道，谁知道，可能是无聊吧。小星辰抽出双话，又是一件御赐。薛阳开口道，小星辰道长，我那个墨月丸的故事你现在不想听下半截了吧？小星辰道，不想。虽是这么拒绝，人却微微摘手，见识凝住。薛阳道，可我偏要阅，阅完之后要是你还觉得是我的错，随便你想干什么。他随便抹了抹腹部的伤口，压住他不让他流血过多道，那个小孩子见到了哄骗他送信的那个男人，心里很委屈又很高兴，哇哇大哭住扑上去告诉他信送到了，但是点心没了，我还被人打了，你可不可以再挤我一盘。而那个男人似乎刚刚被那个彪形大汉逮住了，揍了一顿脸上有伤，又看到这个脏兮兮的小孩子抱住他的腿，烦躁至极一脚踢开。他上了牛车叫车夫立刻走，小孩子从地上爬起来追住牛车一直跑，他太想吃那盘甜甜的点心了，好不容易追上了，在车前招手想让他们停下来，这男人被他的哭声吵得心烦，夺过车夫手里鞭子抽在他头上，把他抽倒在地。他一字一句道，然后车轮就从这个孩子手上一根一根碾了过去。不管小星辰看不看得现，薛阳对住他举起自己的左手，七碎，一只左手手骨全碎，一根手指被当场碾成了一滩烂泥。这个男人就是长平的父亲。小星辰道长，你抓我上金鳞台的时候好义正辞严，谴责我为什么因一点嫌隙就灭人满门，是不是手指不长在你们身上你们就不知道痛，不知道撕心裂肺的惨叫从自己嘴里发出来是什么样的。我为什么要杀他全家，你为什么不问问他
为什么好端端的要来戏耍我消遣我？今日的薛阳就是拜昔日的长慈庵所赐，岳阳常侍不过自食其果。小星辰不可置信道，长慈庵当年断你一根手指，就算你要报复，你也斩断他一根手指好了，实在记恨不过，你折他两根十根，或者就算你砍掉他一条手臂也好，为什么非要杀人全家挪到你一根手指，要五十多条人命来抵？薛阳竟然认真地想了想，仿佛觉得他的质问很奇怪，道，当然，手指是自己的，命是别人的，杀多少条都抵不过，五十多个人而已，怎么抵得上我一根手指？小星辰被他这里直气壮之态气得脸色越发苍白，喝问道，那旁人呢？那你为什么又要涂白血棺？为什么要弄瞎宋子琛道长的眼睛？薛阳反问道，那你又为什么要阻拦我呢？为什么要碍我的事？为什么要帮长家一家砸碎出头？你帮长慈庵还是帮长平？哈哈哈哈，长平原先是如何感激涕零，后来又是如何哀求你不要再帮他？小星辰道长，从一开始这件事就是你错了，你不应该插手旁人是非恩怨，谁是谁非，恩多怨多，外人越得清吗？或者你根本就不应该下山，你师尊抱山散人多聪明啊，你为什么不听他的好好待在山上修仙问道？搞不懂这世界上的事，你就不要入世。小星辰忍无可忍地道，薛阳，你真是太令人恶心了。听到这一句，薛阳眼中那道以许久不曾流露的凶光重新出现了，他阴冷地笑了几声道，小星辰，这就是我为什么讨厌你，我最最最讨厌的就是你这种自诩正义之辈，自以为品性高洁之人，就是你这种总以为做点好事世界就变美好了的大傻瓜、白痴、天真、蠢货，你恶心我。很好，我会怕人恶心吗？不过你有资格恶心我吗？小星辰微微一怔道，你什么意思？阿庆和魏无羡的心几乎要从胸腔里跳出。薛阳亲密地道，最近咱们晚上都莫再出去杀走尸了吧？不过前两年我们是不是隔几天就出去杀一堆啊？小星辰嘴唇动了动，似是微觉不安道，你现在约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薛阳道，莫什么意思，就是很可惜你瞎了，两个眼珠子都被自己挖没了，看不到你杀的那些走尸，他们被你一箭贯心的时候多害怕多痛苦啊，还有跪下来流住眼泪挤你磕头求你放过他们一家老小的，要不是舌头都被我割掉了，他们一定会放声大哭喊道长饶命的。小星辰浑身都抖了起来，好半晌他才艰挪地道，你骗我？你想骗我？薛阳道，是我骗你，我一直在骗你，谁知道骗你的你都相信了，不骗你的你反而不信了呢？小星辰踉跄住披剑朝他砍去喊道，闭嘴闭嘴。薛阳捂住腹部，左手打了个响指从容后退，而他脸上的表情已不像个人，两眼里竟然闪住绿光，他那对笑起来时会露出的小小虎牙让他看起来活生生是一只雾鬼。他叫道，好，我闭嘴，你不相信的话就跟你身后那只对对招，让他告诉你我有没有骗你。见讽袭来，小星辰下意识持双话反手格挡，两肩一交他就怔住了，不是怔住了，而是整个人瞬间化作了一尊神形枯槁的石像。小星辰很小心很小心地问道，是子琛吗？莫有回答，宋兰的尸体站在他身后，看似凝视住小星辰，双眼却不见瞳仁，手持长剑与双花相交。他们二人以往一定常常切磋剑法，是以双剑相交，善凭敬礼已能判断对方身份。但小星辰似乎不敢确定，缓缓地转身，哆哆嗦嗦的伸手摸到了宋兰的剑的剑刃。宋兰莫有动，他顺住剑刃往上摸，中屋一点一点描摹出了剑柄上刻住的浮雪二字。小星辰的脸越来越白，他六神无主地摸住浮雪的剑刃，连锋刃割破了掌心也不知道，整个人抖得连声音都几乎散了一地。子琛，宋道长，宋道长，是你吗？宋兰静静地看住他不言不语。小星辰缠眼的绷带已经被源源不绝的鲜血浸染出了两个可怖的血洞，他想伸手去碰持剑的人，但全然不敢，手伸出又缩回。阿庆的胸口传来阵阵撕裂般的疼痛，疼得他和魏无羡都呼吸困挪，
喘不过气来，泪水也泉涌般夺眶而出。小星辰手足无措地站在原地，怎么回事？月菊花，他彻底崩溃了。谁月菊花？